咳嗽一直不好，吃了好多西药，我说来开点中药吧。上次跟他说你这开中药效果很好。他是吃了一副好像。啊，就好了，就这样。这次咳了有差不多有10天。半个月了不？半个月。26号哎，到现在啊。晚上开始感觉。也不是很厉害，就是早上起来有点咳，就是西药吃了没效就跑进这来看。咳一声我听一下还是？不咳一下，咳一下给。他是我的一个老患者，之前找我看过，现在反复咳嗽，咳了半个月了。咳了半个月，有没有别再流鼻涕？现在不流，就是这个中间好像流了几天，吃了药就好了，鼻涕也不流了，烧就发了1天也。就早上起来咳一下。早上起来可以。昨天晚上睡觉咳什么？舌苔偏厚密，然后两边有毛刺，淤堵，然后偏刺。因为你这个咳的也不是很严重，就早上咳一下，应该是那种淤堵的那种。归根到底就是体内有寒气，一味的吃止咳化痰的药肯定是没有效果，要用点温药把寒气散出来，咳嗽自然而然就不会咳。因为这个孩子咳嗽不是很严重，然后我给他开的一副药是以桂枝汤打底的，稍微加一点细辛进去，把那个寒邪散出来。吃完一副药应该能看到一个明显的效果。